天下诗词朗诵会由列治文图书馆和加拿大中华诗词学会共同举办。今天是我们的夏季诗歌朗诵会，又是端午节。首先呢，在这里向大家问个端午节好。我们诗词学会一年有40个诗歌朗诵会，那么作为诗词学会来说，我们不但要鼓励我们会员创作诗歌，同时呢，我们也要把这诗歌唱出来，吟出来。我们是朝气蓬勃的队伍，我们是全民健身的典范，我们自信自强，我们健美勇敢，我们是新时代的女性，我们是新中国的木兰。我骄傲，我们是木兰城的代表。我幸福，我们是创造新时代的春天。我们要歌唱木兰泉，我们要赞美木兰泉。木兰泉，木兰泉，木兰泉。
天下战。潭似乎沉寂的湖水，我惊喜地发现湖面上泛起了彩色的涟漪。我们回望，各自奔向这里的轨迹，却未曾发现一丝黑白的交集。是一朵怎样的花蕊，让我们如此青睐，居然横跨时空，相拥的你我屏住了呼吸。怒放的杜鹃提醒夏天已来，夏天已来，争先恐后开出声音的花朵，责怪刚刚退场的春天，又给夏的脸庞留下了皱褶的年轮。年轮，飞翔的蜂鸟和树一个颜色，一个颜色，你未读的信和墨色的心情一个颜色，心情一个颜色。老的时候，最后一定要变好，要变到所能达到的最好。犹如瓜果飘香，焰火腾空，舒缓地释放出最后的优美，最后的香与爱意，最后的竭尽全力。变老的时候需要平静，犹如江河入海，犹如老树腰身苍劲。回望来路，一切已是心平气和，一切已选择完毕，再无长吁短叹。双手摊开，左手经验丛生，右手教训纵横。
爱是如此的抽象，却融入生活的每个角落，无法避开。夫妻之爱，亲子之爱，乡情之爱，还有那来自上帝的博爱。没有爱，就失去了人生意义的密码。为了爱，罗密欧与朱丽叶付出了年轻的生命；为了爱，梁山伯与祝英台化成一对彩蝶。如果有来生，要化成一阵风，一瞬间也能成为永恒。没有伤感的情怀，没有激情的眼睛，一半在雨里洒脱，一半在春光里旅行。寂寞了，孤自去远行，把淡淡的思念通通带走。从不思念，从不爱恋。如果有来生，要做一只鸟儿，飞越永恒，没有迷途的苦恼。东方有火红的希望，南方有温暖的巢房。向西逐退残阳，向北唤醒芬芳。如果有来生，希望每次相遇都能化为永恒。香烟摊老李的二胡将我们家的巷子拉成一绺长长的诗杠，院子里的门开着，香片随着心事向杯里沉落。茶几上烟灰无非是切白寂冷，无非是春暖去秋来。你能为我在藤椅中的千种断枝各起几个名字，晚报扔在脸上，有鸟飞过，有鸟飞过。夕阳中，你脸上洒满了慈祥，我们依偎在身旁，看着你满脸的皱纹里蓄满了日月风霜。奶奶，你是最美的女人，你笑了，美也不当饭吃，你没好啊，奶奶就高兴了。或许你的乐观感动了上苍，走时是那么的安详。您就有春日，斗诗一时，您就有美，既不放弃盼望，又不与命强忍，坚强就有希望。妈妈，您在房门前的东边栽上了年年吐骚霜的秋菊，又在秋菊的旁边年年种上步步高，衬托了多少您对美好生活的向往。如果记住就是忘却，我将不再回忆。
如果遗忘的都成为了回忆，遗忘也变得清晰。如果错过的曾是无尽的欢乐，如果悲悯的曾是无限的愉悦，那么我们该多高兴啊！逝去的一切终于往日重现，绿树阴浓夏日长，绿树阴浓夏日长，楼台倒影入池塘，楼台倒影入池塘，水晶帘动微风起，水晶帘动微风起，满架蔷薇倚院香，满架蔷薇倚院香，杨柳青青江水平，杨柳青青江水平，闻郎江上唱歌声，闻郎江上唱歌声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道是无情却有情，道是无情